过来过来！哇，三只！起来！哎。王王竟然抢不到的，而且关键鸡小不动于衷，你知道吧？你看那个小猪猪，这个又来了，我也后面。啊，不是。我是小什么？哇，好厉害！好笨哦，看着。也是这样的，他真的吃了，还能吃苹果啊！你看，妈呀，这叫什么无动的不能够？那只还在自己吃着脖子呢。我以为他多少哎，他不吃。好笨呐！我请抓住，过来！抓住！还有什么？哎，你出去了。哎呀，你看那个什么苹果好乖呀哈，跟人一样，你看。天哪！哎，我怕我再不喂乘风吃完了，绩效就吃不了。它不好吃啊！哎，但今天峰峰好像吃的还算慢的吧？好乖，好乖，哇，好快啊！你们什么关系好吗？这个没有。那天为了那个谁，先喂的绩效，乘风过来一把就没了。绩效刚啃1。他们开始抢峰峰的了，好震惊啊！乐乐厉害呀！哦，这样一看，乐乐的脸比峰峰小一半啊，不至于，小很多1/4，我觉得有。天哪！我吃那边。好。妈妈，太馋了，好有镜头感啊，嘎，这次。你们，我去，那边在。